啊，后面贴多少？5万毫米是吧？我给你5万毫米。好，那这个过去。我回去大概多少钱？嗯。那就往后面推嘛，整体的往后面推呀，加5万毫米嘛，固定的往上加嘛，你量在承认固定往上加，起点位置，起点位置你固定往上加，因为看我这里也在这加，不加嘛，这是开的5万毫米。